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Wag 的一个两个这个，今天呢要跟大家介绍 MISA 抗震苗具。因为这一次的影片呢，一次要介绍3款，所以我们直接用料号来跟大家做一个讲解。首先呢是这款12444，那它的玻璃表面呢是多层镀膜，使用的电池呢是 CR1632，镜面尺寸呢是24×17 mm， 长度呢是46 mm， 宽度是28 mm， 高度是26 mm， 透视率呢大概是75%以上，红点大小呢是3 NOA。那它的抗震测试呢，在说明里面是1000G 200次。其实这个数据我也不知道什么意思，如果知道这个数据的朋友呢，麻烦在底下这边留言一下。那接下来是这款苗具，它的料号是12445，玻璃表面呢也是多层镀膜，使用电池呢就是一般比较容易买得到的4号电池。那镜面尺寸呢是24×17 mm， 长度是74 mm， 宽度是47 mm， 那高度呢是37 mm， 透视率跟刚刚一样是75%以上，红点大小呢是2 NOA。那抗震测试呢一样1000G 200次。那最后呢就是这款12446，那多层镀膜的玻璃表面我就不用多说了，跟刚刚一样是使用非常方便的4号电池。那镜面尺寸呢是229 mm， 长度128 mm， 宽度55 mm， 高度51 mm， 透视率3款都一样，都是75%以上。那抗震测试呢一样是1000G 200次。相信呢这3款抗震苗具呢，大家一定很好奇它的价格是多少。我在这边跟大家说，不到3000块，真的不到3000块。编号12444，它的价格呢是2450，12445跟12446都是2780。那这3款标榜抗震但又不到3000元的苗具，我相信大家也很好奇它的抗震能力到底是多少，我也很好奇。所以呢，这次我们就测验3关，来看一下它的抗震能力如何。Go！ 首先，我们先用 GHK 的 G17来测试。接下来我们用真枪来测试这3款苗具它的抗震效果如何。首先我们先测试这款12444，装在散弹枪上面，看它的抗震效果如何。好了吗？好，注意看，开哦，来。
接下来我们再测试这款12445，也是一样装在散弹枪上面，看它的抗震效果如何。最后，我们来测试这款12446，它的抗震效果如何？接下来是最后一个步骤。OK， 那这3款抗震的效果测试下来呢，它的性能真的让我 amazing， 真的想不到我们去测散弹枪的时候，这只小只的让我有点惊讶到一开始我以为是那个它有跑掉，结果打第2发，它的落弹点还是一样是在靶的右边，后面才发现其实是测试者他没有瞄好，他手有抖一下，但是至少也证明它的抗震性能呢是可以抗真枪的性能。那如果各位对这3款瞄具有兴趣的话呢，我会在底下说明栏以及我的置顶留言会有连结提供给大家。好的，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，喜欢这部影片的话，记得订阅、按赞、加分享，顺便打开小铃铛，点选全部通知。如果你有事情想要私我的话呢，可以追踪我的 IG 以及我的 FB。好，就这样，感谢收看，我是吴阿哥，下次见，拜拜。好。来。好了吧？哎呦，差一点，差一点。